凋落的灵肉涅槃赤松索，几颗深海的遗珠，装得下来日的乾坤万物，宿命荒漠之上我有风骨，岁月掩埋手枪把我征服，心楼造化荒天末，几身风骨惊天魔，谁来是执着和传说，不必飞蛾等的笔墨，全由我宿命荒这就是昆鹏豆腐。竟然会说话，帮我得到他。得到什么？石浩，你入此洞府，太古神山已得偿所愿，之后各自寻找机缘吧。小姐，小塔，你说要得到什么？小塔，难道与玄帝云一样？就在下。与这么多人为敌啊！你帮了我，日后我也自会帮你。成交。谁敢过来，就揍谁！臭小子，又是你！快点，快点！
生物混沌塔，岂是你这区区人类可以染指的？得手了，哪儿那么容易？应该是我。离我家小姐远点。小姐，你没事吧？鲲鹏，鲲鹏还活着。虚空中有我需要的东西，帮我得到它。别急，刚才就是你的鲲鹏宝术扰动了机关，你后面的麻烦会更多，到那个时候再来求我吧。啊，哎，你要不要脸啊？那不是你惹出的麻烦吗？喂，想合作就趁现在，你们吸引注意力。妄想，你伤我青云少爷之事尚未了断。成交，大局为重。但那鲲鹏宝术必须得归我们。看你们表现吧，谁得到归谁。是我。
你竟放弃了天荒战起来救我，为何？在枯崖之时，你也救过我。哼，你非要找死吗？你受伤，还是快推出去吧。 跟谁都是一副不死不休的架势，像个疯狗一样，到底是怎么活到这么大的？看我斩灭了你！ 你这挂这里怎么什么都没有？这才应该是真正的意志核心。对，石洞天。饶。 天天喊打喊杀的，可一个个都不长脑子，又有什么用？射棒毛球？难道这就是昆仑万花凶兽之地？ 真正的鲲鹏传承在这儿。 今日你既能至此，必定是走过我修行之路的有缘之人，而且并不贪心。既来到此处，望你能好好研习我所留宝术，这一池鲲鹏真血，可助你一臂之力。
原来这才是真正的鲲鹏宝兽，可惜我尚未完全领悟。王兄，咱们该出去了。小姐，该走了。你已经等了十多天，青云少爷的事已经传开了，他们都在等着你。小气哦，有好东西应该一起分享，快扫二维码来跟大家互通有无吧。是否会有尽头，宿留桌儿上涅槃中伺候，谁与谁的倾诉是火中邂逅，就算磐石化作巨鳌的刀口，就算烈日降下知己的诅咒，等着那个人不可说不言不由，不管不顾相恋像烈烛狗，一切源头已没偏偏回首，一切源头此生交错时候，心头把握日子流走，唯有最后许一份守候，一切源头已没偏偏回首，一切源头此生交错时候，一目心头把握日子流走，不知道如何磐石化作巨鳌的刀口，就算烈日降下窒息的诅咒，等着那个人不可说不言不由，不管不顾相恋像烈烛狗，一切源头已没偏偏回首，一切源头此生交错时候，一目尽头把握日子流走，唯有最后许一份守候，你一切源头已没偏偏